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里美食记。过8月15的时候，人们总会将月饼拆开来献月亮。但是现在家里的人数比较少，而且月饼又是比较甜又腻的食物，大家在吃的时候只吃一小块就感觉已经不想吃了。所以说拆开的月饼太多了，就不利于存放。如果将它放坏扔掉，怪可惜的。一块月饼核算下来，少则几块钱，多则几十块，非常的昂贵。那么我们拆开吃不完的月饼应该怎么样去保存，才能让它保存得更长久呢？接着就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我是怎么保存月饼的吧。首先我们给桌子上面铺一块保鲜膜，然后用手小心翼翼地把一块月饼放在薄膜的中间，把手塞在薄膜下面，轻轻地把月饼拿起来，然后小心翼翼地将薄膜盖在月饼上面，把四周整理平整，然后折叠一下，把整个月饼给它包裹起来。这样就等于给我们的月饼包了一层包装，让月饼跟空气完全的不要接触，像这个样子包裹严实就可以了。接着我们用同样的办法，将剩余的月饼也按这个办法包裹起来。我们在购买月饼的时候，尽量是选择有包装的月饼，这样的月饼不仅干净卫生，市面上还有一些散装月饼，它的价格相对而言就比较便宜。因为散装月饼没有外包装，所以很容易沾上灰尘和细菌，而且它长时间暴露在外面，保存的时间也会更短一些。因为月饼里面含有水分，就会导致月饼里面的水分快速的蒸发掉，吃起来会大大降低月饼的口感。如果我们的月饼被小孩子咬了一口不想吃了，我们可以将咬过的地方用刀切掉，再用保鲜膜把月饼给它包裹起来。同样也可以将月饼好好的保存起来，这样用保鲜膜给它分开装，还可以避免各个口味的月饼串味。串味之后，我们的月饼肯定就不好吃了。所有的月饼都包裹好了，我们看一下，总共有5块月饼。现在我们再准备一个保鲜袋，我们把包裹好的月饼一个一个轻轻地给它装入到保鲜袋里面。然后我们将保鲜袋的口给它封紧，最好是打一个结儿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如果我们打算几天吃完的话，可以把它放在冰箱上面的冷藏室。如果打算很长时间吃完，那我们就可以把它放入到冰箱的冷冻室里面，这样我们保存的时间会比较久。想吃的时候拿出来晾1个小时就可以吃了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，拜拜。